咱们走了圆珠的环山道，然后呢，主要逛的是新城区。今天上午呢，咱们要走一下老城区。老城区呢，就是以前圆珠市民的这个主要的这个生活集中地。然后呢，那边有传统市场，就传统的中央市场。中央市场呢，也是分几块，有自由市场和哆来咪市场。一二三市场的边就是哆来咪市场。然后呢，还有那个就是大家比较关心的户外用品，都集中到一起了。因为它这么一个小有豆腐街，有吃有玩有喝的哈，应该是它有一块历史遗迹。然后呢，大家呢可以先逛逛街，喝咖啡，然后呢我们可以试穿韩服照相走一下。但今天你看现在开始下雨了，然后呢就是把时间推到11:30。11:30的话呢，韩服呢不知道今天还不知道什么情况能不能穿，反正是比较充分的这个购物时间给大家留了一块。下车以后呢，咱们可以具体的分组。你看，我们会分三条队的，我还有这个张理事，还有昨天的李承玄理事，然后呢，我们这个三个队呢特色有一些不同，但是最后都是11:30在一个地方集合，然后咱们一起去吃午饭。之前呢也是很兴奋很激动，是吧？想逃回家，还是有点留恋这个地方，有的时候。大家现在是什么心情呢？剩下的这四个小时呢，希望大家幸福愉快。
历指的是500年，500年重来啊。但是呢，就这个位置呢，已经是就在古代呢，它有500年的历史，就做这个建筑了。啊，现在呢，就是在韩国呢，只有唯一路这里就是出口流，然后呢，另一个是建筑家，有朝鲜的名家。大概看了一下这边的历史，就以前的建筑物一共是有57个，但是呢，现在其中的15个。네아우리가이불교가인도에서중국으로해서이한국으로오듯이像佛教呢是从印度传到韩国来到어디시韩国这里也是受到了这个印度的这个建筑文化的影响。이게남쪽을향했어요동서남북이런남쪽으로문을향했어요以前的大门就是朝南。요뒤에저뒤에그병풍처럼쳐넘기면은500년동안522분의관찰사가다녀갔는데500년의历史当中呢有522年的这个神佛就是这个道士从事过这个工作。研究出了一位总统叫崔圭化总统。咱们看那个韩国的电影，他是。其实他在政时间很短的，政绩其实也不是很好。예전에는한국인이서진화당오른쪽에서일주일도했어요근데이분이처음으로서진화당에서처음으로현역을새로만드셨습니다원주의팀장이셨던분이처음으로옷을만들었고그다음에이서울의경복궁옆에견해루가있듯이이옆에후원공간이있는곳은그렇지않아요이옆에후원공간도옆에후원공간도홍윤경밑으로다리밑으로배가두개가다닐정도로啊，就是后边有那个非常大的这个佛塔，以前呢能通过两个，一个是佛塔上的官员，就是从当中之后他们马上回去，啊，先可以在这边休息呀，钓鱼呀，或者是就是可以进行一个观光，或者是给他弹琴，啊，对，然后先去那边休息。